不要走，面对我们，好不好？面对我们。琴日早上发通知，今日嚟查。你看一下我那些字画，你今天要找人去鉴定，昨天通知的，今天就拆，合法吗？不合法？这个不是我说的。昨天早上通知，现在就来拆，合法吗？你通知昨天早上通知，今天就来拆。通知的那个不关我事，我是现场执行人员，行不行？国外是你的，不是我的。这个你推的。我辦公室我污染咩嘢？你又以為以咩名義查我嘅？我邊個手仲齊？哦，辦公室喺呢度。係。你而家聞到啲洋酒味啦？裡面有紅木加斯、酸枝加斯，洋酒都是全部陳年洋酒，全部都可以鑑定。他什麼都沒有說，全部推掉了。副領導能不能說句話？我裡面的財產怎麼辦？你們能不能找辦法幫我鑑定？報警！我報了有用嗎？我不配合你們了。